看得出今年是花莲碧南山的大盛看点，不过其实上界好的地点，颠倒是伫中部。中国军演原底是昨暗6点要结束，也毋过目前还未正式公布。总统赖清德表示，这军演已经影响全球贸易甲和平。德国有银行调查透，这金库互人搬到空空，损失大概是3000万欧元，目前已经暂停服务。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12月31日中道新闻，我是麦松莹。头起先来关心的，就是这高雄有民众伫咧卖海产的直播平台，去买一款会当直接食的这日本塔可的卡，不过所发现这包装顶悬呢有2张标啊，而且旧的迄张已经过期10个月啊。卫生局是去到业者的仓库甲门市咧稽查，目前正咧了解状况。高雄市卫生局今晚早起来到海产直播平台业者的仓库进行稽查，因为有民众伫网络打文，讲家己二三伫平台落订单，买这款会当生食的日本石骨卡，25去领过转来就摕去冰，等到27摕出来要食，所发现顶悬乃旧2张票啊，旧的迄张的保存期限已经过期10个月，民众质疑是毋是有该票的问题，看到卫生局来稽查，业者也提出 FDA 认证讲，保存期限是到115年的7月，无过期的问题。那一间厂商所提供给我们这一批章鱼脚的 FDA， 那确实有效期限也跟刚刚你看到的一模一样，了解，对不对？一模一样，所以那个标签也不是我们篡改的，并不是我们篡改，所以那一张标签全部都是厂商那边依 FDA 下去做的。业者强调，票啊是供应商出柜到大个的，门市会加打一张中文的票啊，不过保存期限都是照供应商迄张规准。不离个有民众听到这个消息讲，那假是有改票的代志，确实会影响到伊的消费意愿。感觉不好啊，无信用啊。安尼你敢拿过来买？安尼我未来买。东西大概价格差一点是可以接受的，你差很多，你就自己应该有那个心理准备，这个东西可能应该不是你想象的那么样子，那个等级的东西。我个人是这样。哎，对对对。民众认为物件1分钱1分货，若计销商俗，就要有心理准备。业者强调，因无改票啊，物件嘛无过期，会配合卫生局的调查。卫生局表示，目前稽查人员也搁伫咧查，等待完成了后会公布稽查结果。记者郭家祖、邱超勇、高雄场报道。再来看这台南的林州是发生一桩车祸，这是因为路边呢有一只乌鸟是安尼熊撞出来，或者骑乌多摆的人闪袂赴，规个人呢是摔甲真正力。也那这桩意外呢也引起在地真大的反弹，因为这弄动狗仔甲猫仔呢伫咧街头巷尾安尼四界走，有影是影响到交通的安全。对港市区外面会当看到，当时汽机车拢正常咧行，路况袂歹，无想有一只乌鸟熊对路边撞出来，骑红色机车的人闪袂离，规个人连车摔飞出去，实在有影危险。这场车祸就发生伫咧29下晡，台南市林德区文贤路一段，这位骑机车的人当场摔甲真正力。当时有民众的行车记录器翕到规个过程，真侪里面知影是流浪鸟冲出来造成的，拢真怨叹。即马就呼吁看会当这卖饲只流浪的。狗啦、猫啊啦，真卖饲啊！安尼啊，对种种都有危险性。确实是有啦，确实是有。只是说，如果你没管好的话，那是会危险。随后，里长甲画面分享去社区群组，随引起真侪里面来闹话，拜托卖去饲流浪猫啊。但里长讲，因为你来捌有上百只无人咧饲的狗仔甲猫仔，后来设立流浪狗优先占地区，数量已经减真侪。伊嘛一直甲民众宣导卖去饲，毋过实在去现场看，有人会当看到有人甲准的饭菜放伫涂骹。希望说，我们应该可以的话，辐射这样的暂置中心。把每一个角落的地方的游荡动物处理好，可以的话就是大家避免去弃养。但现行法规上，单纯喂养行为仅能在造成环境脏乱时，依废弃物清理法处理。动保处呼吁，勿在路口或车流密集区喂养，请改以通报与管理方式协助动物，兼顾安全与福利。根据统计，113年全国流浪狗的数量有14万只，平111年减1万多，是对107年开始调查以来，头家数量下降，有寡效果出来。那台南市即阵有设3个流浪狗收容中心，甲2大猫仔的收容所。在地里长强调，虽然即摆流浪动物的数量无较早遮尔济，不过无人希望看到因伫外口世界中造成车祸，呼吁民众用收养带转去饲上介好。记者苏台南采访报道。
另外，伫国立屏东科技大学呢，嘛是同款有这狗仔甲猫仔的问题。原底这校园内底是有开放互人骑乌托摆的，也毋过今年10月呢是相煞发生2件死亡车祸，即马又搁有浪动狗咧伤害。这是一个学生呢，伊骑乌托摆，结果有一只乌狗呢熊安尼走出来，害伊未负动转累残。这校方表示讲会来通报处理这的浪动狗。屏东科技大学的查某学生乌托摆稳稳啊骑，煞熊有一只乌狗对边仔撞出来弄着前脸，学生未负反应刹车，规个人趴伫咧涂骹爬袂起来。甲在边仔公车速度无紧，若无后果恶实伤。这段画面打起伫网络，有袂少学生讲，学校确实有袂少浪动犬，无捌看过有人摕物件咧吃。大概在学生餐厅那边吧。哦，那里会有一些狗。那个狗是有人会喂养吗？还是？就是有些学生如果路过的话，就偶尔就喂它一点东西吃。进来的时候就发现，其实只有米白色那一只比较会常出现，然后黑色那一只的话就比较少出现。但是出车祸影片那一只应该是就是之前看到那一只黑色的。受伤学生送病院治疗了后，家在敢若刺伤，因为10月相继发生2件学生骑车死亡车祸。学校对学生的交通安全真重视，不过即摆说连浪动犬嘛正做车祸因素。学生认为学校爱负起责任。校方表示，屏科大无适校犬，校方内底拢是浪动犬。除了呼吁师生莫被饲狗以外，卖加强通报机制。如果发现游荡的犬猫哈，在校园里头，赶快通知我们学校的总务处或者是校安中心，那我们会做人道的驱离，那或者是我们会赶快去联系我们屏东县政府的动保的相关单位来做一个这个协处。学生表示，餐厅食食济狗仔定拄走来遮等人吃，亲像这只白色的浪动犬都接出现伫餐厅。校方强调，校方的猫狗若是无妨害到师生，会带去拔掉，有危险性的，就会通报动保单位来处理。学生若是发现有猫仔狗仔乱扫，拢会当随通报学校来处理。记者柯斌在柯家族柯朝阳屏东采访报道。目前伫个中华的中品风力发电公司呢，是当咧进行这陆上风力发电机的施工的工程。也毋过，这个施工的地点呢，是离附近这生活中心，敢若300-400公尺尔。居民是讲，其实并无收到任何施工进程的这个通知甲说明，所以这期这厂商是违法动工。民众大声发出不满，要求厂商就要马上停工。这是因为中品风力发电公司当伫咧中华大城乡大西段179加180地号进行风力发电机的施工，但是当地居民指出，施工地点离生活中心无到500公尺，而且附近拢是农田冒秧条。居民烦恼风机一踩落去，噪音干扰，毋但影响生活，嘛可能会影响收成。就伫迄边尔，无到200公尺。伊若做以后，伊若大家拢会说叫，伊迄听讲伊有迄低频噪音嘛，伊若低频噪音落以后，我永远暗时若袂困，你是嘛去查工嘛袂困。伫遐转去哦，安尼地色啊，头壳拢会倒黄呢，像讲一影刷一个安尼呢。大城乡反风机自救会甲在地民众环保团体等等50-60个人徛出来抗议。因指出，2023年中品风力发电公司开说明会，答应袂伫生活中心附近采风机。即阵厂商却无照片照行，施工进程嘛无任何通知，即期厂商违法动工。离阮砖头超过头近去啊啦！哦，你当时你也毋免反评，也毋免啥，你敢若讲决定要做，政府安尼敢袂伤过留下面？迄时阵办说明会在地拢反对，是安怎？尾尾啊，拢风车会当采，是毋是业者有伪造文书这问题？阮嘛有录影嘛，这可能要去厘清啊。面对施工的争议，经济部能源署用文字回应，表示伫今年4月初9有核发业者许可证，而且业者加强参地方的沟通。业者是讲施工一切合法。也若环保团体指出，这个开发案参地方民意差伤远，已经向相关机关检举，要厘清业者是毋是有不法的行为。记者杨淑晴中华报道。明仔载就是元旦啊，真侪人呢拢会走去看日出。也那天文馆是表示讲，今年头一道这日头光呢是出现伫咧花莲的碧南山，时间是6:03。也那伫咧平地呢是伫咧高原偏顶塔，离岛就要去到红头树才看会到啊。嘛毋过嘛，因为这天气的关系，其实上介好的这个看日出的地点，颠倒是伫咧中部。
伫元旦即天，民众毋是要去参加升旗典礼，就是要去录新年头改日头光。台北天文馆指出，2026年头改日头光会出现伫咧花莲的碧南山，时间是6:03分46秒。若上早日出，同款是出现伫咧碧南山6:28分。若是想要伫咧白地看到白地上早日出，地点是伫咧高原皮灯塔，挂岛是南苏，时间是6:29分。元旦的时候，这时候太阳的方向还是直射在南半球。以日出来讲，它就会是在偏东偏南，所以以花莲的伯南山会是我们第一道日出的时间。然后再加上它的地势比较高，它的位置会在海拔大概3400多公尺的地方上面。不过，带着冷气团来到老咧，恐惊拍破民众的好心情。根据气象署的资料，北部、东半部和恒春半岛拢有短时间的阵雨，而且云拢真高，要看到日出的几率是无悬。比起来，上有机会的所在就伫咧中部，时间大概是6点半至7点左右。天气也是一个非常非常重要的关键。每一年都一样，就是你一定是往东南方走嘛，所以花莲、屏东那边花莲、垦丁那边一定是最占优势的。然后再来就是中部，那北部会稍微晚一点点。为了要让民众准确了解元旦和各地日头光和日出的时间，台北天文馆嘛制作线顶的地图，只要伫咧网站顶边输入你要去的所在，就有准确的日出时间，方便民众把握时间迎接2026年头一届的天光。记者陈选林秀凯台北报道。这迎暗晡要来看年啊，超商的业者呢嘛来全力准备，有的是一透早呢，就甲这大门甲玻璃壁拢甲拔落来，抑阁有这行动超商是来提供一寡限定的列车，或者过路人摕咧就会当付钱随走，有影是真利便。施工人员透大到位，将门厅顶悬的螺丝转落来，玻璃壁一声都拢无去。人客入门拢通行无阻，这是伫信义区超商门市为迎接12月31跨年的大动作备战。我每一年都会跟朋友一起来这边跨年，台北101看烟火。今天就会特别请假，然后特别提早来这边等待。应该就暖暖包吧，然后就是饮料，然后就是大概也会跟朋友一起。中昼进前，就人客入门准备下回看烟火。为应对跨年这一天可能又个湿又个冷，有超商增加避讳番麦汤、烧仙草这热门商品，也伫信义区两间门市部署10倍人力加避讳量。那我们针对信义区以及市府周边的重点门市的话，那我们预估的话，今年的人潮大概会来到350万的人次。我们业绩的话是预估较去年成长大概2到3成的左右的一个业绩。跨年前调一年比一年较热热，业者主打跨年限定热食，包含现行的披萨、番麦，今日跨年才会到。另外也派出行动超商，巡回信义区上款，互民众看到就用买。根据往年的一个业绩表现的话，其实熟食跟热食，尤其是手拿着就可以吃的一些热食的商机，至少的话，其实可以提升5到8倍以上的业绩是没有问题的。邀超商动员2台行动购物车，为四小饮料加生活用品拢总区，分别进驻台北市信义区102边啊，加新北淡水渔人码头2大以及镇区各大超商业者，跨年服务拢全力备战，迎接真潮甲真潮。记者综合报道。国际消息的部分，要带大家先来关心的，就是这德国土特银行呢，是伫耶诞假期竟然来调贼偷。这金库是互人搬甲空，损失大概是3000万欧元，也就是差不多11亿的这个代票。目前这银行已经暂时封锁，嘛拒绝办理业务，详细案情要着爱厘清。一大间银行的客户真生气，不过安怎话嘛无卡抓，银行调查头当在调查当中。Was ist das für ein Gefühl, wenn man dann hier steht und nicht rein darf? Ein gutes, versteht sich von selber. Die Nacht nicht geschlafen, hier kommt keine Info. Das ist deprimierend, das ist auch schon höchst verdächtig, dass dass einfach nichts funktioniert hat. Weder eine Kamera noch sehr viel Geld und Schmuck von meinen Kindern, von meiner Frau und von mir selber auch. Und ja, der sicherste Ort eigentlich, die Sparkasse bzw. Banken. Ne? 德国这间银行是伫2到透早4点左右，消防警报咧弹，才方发现到贼偷。警方判断这个贼仔用大型落空机对金库的地下室甲壁挖开走入来，初步估计超过3000个保险箱互撬开，每一个保险箱的保险价值大约1万欧元，内底金银财宝拢互搬了了。Der Vorstand war gestern Nachmittag vor Ort, hat dann sich das Ausmaß des Schadens angeschaut.
Und wir haben feststellen können, dass über 90% der Schließfächer aufgebrochen worden sind. 警方调查看到的人甲监视器锁定作案的车辆已经电开对查。Nee, Audi RS6, Entschuldigung, der wohl geflohen sein soll aus der betroffenen Tiefgarage. Und dementsprechend gehen die Ermittlungen hinsichtlich dieses Fahrzeugs. In diesem Fahrzeug haben mehrere Personen gesessen, die auch maskiert sind. 有看到的人甲警方讲，顶礼拜有看到几名查甫人摕大型的袋仔出现伫附近停车场的楼梯间。警方表示，调查人员估计，调查头的物件拢总价值1000万到9000万欧元之间。德新社就报道讲，这案可能是德国有史以来上大的窃盗案之一。公司新闻5年8亿。在英国甲法国之间的这个海底磅空呢，暂时因为供电过用，有名的这欧洲之星船全面来停驶，有几若千人这行程是受到真大影响。加在这维修的工程呢是还阁算顺利，有计伫阴暗的时阵，这磅空双向就会当恢复运作。排队坐车煞袂当入去月台，看板顶面继续显示列车取消。伫法国的巴黎北站，也有英国伦敦的圣帕克拉斯站，予旅客客满满。真侪人原底想要伫跨年暝旅行，也是去巴黎迪士尼度假，毋过计划煞拄当变化。We came for my 30th birthday and we were supposed to go back on the Eurostar, but everything's been cancelled. Unless you queued in a really long line to try and get the information from the people on the desk, they weren't making very many announcements or anything. 英法海底磅空2到半暝，因为磅空内底高压电缆故障，全线停驶。3日透早，欧洲磅空往回列车故障，吊伫磅空内底。这2站故障致使磅空的双向交通冻点。伦敦、巴黎、布鲁塞尔，也毋需要等的来回列车，也有去巴黎迪士尼乐园的车帮拢受到影响。有乘客改坐飞轮机也是办体检，不过用煮饭好的饭店，也有飞轮机航班常常客满，让这段旅行的压力变大。I've been traveling normally by plane or by car, and it's actually the first time that I've used the trains. And I have an Interrail ticket for senior people, and I was excited to find out how it works. And since I started in Zurich, I just had troubles with the reservations, with overbookings, with cancellations of the train. 磅空的营运商 GetLink 强调，这个故障只是技术的问题，并不是受到破坏。因表示，3日下晡4点，磅空会单线通车，暗时恢复双向的运作。公司新闻5年编译。这极端气候有影是影响到全球。来看这西班牙比利牛斯山脉呢，是发生这崩石意外，有3个人死亡。另外，这南部是落雨落甲做大水。也若伫咧美国呢，即马受一个强度有可能是炸弹等级的这个气旋是当咧发展，元旦假期的航班拢受到影响。为直升机看落，西崩去的所在规个白茫茫，原底树啊甲山脉拢去互西砍掉咧。西班牙北部比利牛斯山脉的攀地考察，这是一个出世圣地，当地2到熊崩石。迄当阵有6个人当咧做爬山出世训练，造成3个人死亡，1个人体温伤低。西班牙国民警卫队接到消息了后，赶紧去现场，甲这个体温伤低民众送病院。西班牙南部安达洛西亚27开始雨都无歇困，规个做大水，真侪汽机车拢冲走去，还有民众失踪。礼拜暗，当局发出红色警报，呼吁民众踮伫室内，或者是去地势较悬的所在。也那国民警卫队嘛，赶紧咧找失踪的人。Pues no, de momento sigue la búsqueda del chico que ha tenido pues, bueno, una mala suerte de caer con la moto al agua. 当国民警卫队发现这个失踪的少年人的时阵，伊已经不幸罹难，这届做大水死亡的人数增加到3个人。也那美国东北部、中西部甲大湖区，当受到冬季风暴、艾滋来的影响，费城2到2摄温度差不多摄氏16度，暗时降到零下7度。气象专家警告，这波强烈风暴可能持续发展做炸弹气旋，影响的范围为威斯康辛州到缅因州。估计到3日透早会发生暴风雪、路嘛会结冰，目前已经发生几件连环车祸。We left Cable in northern Wisconsin this morning. About 6:45. It took us about 4 hours to drive down. Roads up north, the plows were out, but they were still pretty snow-packed, slick. 估计到3日为止，这款的天气要是会继续影响大众运输，造成部分的所在停电。
因为美国即马拄好是元旦甲新年连假的期间，不少游客拢按算出去佚佗。不过从2日开始，就已经有超过3600个航班因为天气的关系来取消，还佫有3万外的飞行机抓满分。根据航班追踪网站 FlightAware 资料显示，古时美东时间29到下晡3点25分，有约6000班的飞行机抓满分，751个航班取消，严重冲击到游客假期的行程。公司新闻，陈时栋编译。若回顾今年发生伫台湾的大代志，2月呢是新光3月的爆炸案，刷了有7-8月份大罢免的行动。若9月开始呢是花莲八达岸溪崩山湖造水灾，10月非洲地震，12月又搁发生台北捷运攻击事件。这台湾2025年大细项代志，来看咱的详细报道。12月19要暗的下班时间，台北捷运发生随机攻击，引起社会关注，造成包含嫌犯在内计共4人死亡。回顾起来，台湾今年无什么病症。今年2月，台中新光3月发生爆炸，造成5人死亡，38人受伤。今年200多天的天劫，算是目前台湾历史上上严重的爆火公安事故。气爆的这个范围相当的广哈，那有路人也受到了波及，造成欧卡，所以这个附近呢，我们都进行管制。5月份，三峡北大国校外口发生严重车祸，78岁驾驶驶真紧，从红灯去弄到学生甲家长，造成包含驾驶在内4人死亡，16人受伤。加上一寡个人驾驶出车祸的事件，也致使交通部修改规定，自明年5月份开始，个人换照的年岁对75岁降到70岁。未来要换照的70岁以上的这个高龄驾驶，我们希望都能够做到认知功能的检验。天灾部分，今年7月受到达纳西风台、威帕风台，甲7月2西洋气流影响，中南部透风落雨，风灾造成超过6万户的客家厝受损。台南甚至佫有连续7天的停班停课。南部救灾也未完全结束，9月23，花莲马太阳溪崩山湖溢出来，造成更较严重的灾情和伤亡。桥不见了。交掉了！因为江湖乡有人无及时撤离，造成这场灾难有19人死亡，5人失踪，157人受伤。中央地方同齐救灾，国军也在第一时间动员。只要民众愿意，国军可以进入屋内协助大家搬离大件的家具，也可以做清理的工作。严重的灾情也激出台湾人的爱心，拿到了我们就准备移动了。灾区至今超过45万人厝，真侪沙挑超人拢投入救灾，也靠民众的力量，互花莲灾区20天左右就恢复一般的生活。若是天灾人祸、治安问题，也互台湾的民众心惊惊。10月份，台中逼出头一站的非洲地震，也互台湾守护7天的防疫出现破口。昨天，农业部的兽医所接获了由台中市动保处采自台中无期的一个畜牧场的一个病史。这站事件也致使农业部宣布，对2007年开始，台湾要全面禁止用喷饲猪。谢谢大家。啊，那政治的部分，大罢免算是今年的大代志。7月2日进行第一波的投票，8月23第2波投票。31个国民党立委，阁有新竹市长高虹安拢无通过。虽然罢免结束，但是政治上的对立并无结束，颠倒愈来愈热辣。混乱的政治局势，定着会继续出现伫2026年。记者李选王志光台北报道。国家要来救劳保，昨这立法院会呢是三读通过劳保的条例，甲这劳保的半部立法由中央政府来担这个责任，而且每3冬都要定期来检讨财务的状况。劳工保险条例第29条、第66条及第69条条文修正通过。劳工保险条例30伫立法院会三读通过，将政府半保佮有最后支付的责任写入去法律内底。也就是讲，若拄着迄年的保费收入无够通支应保险给付支出的时阵，政府应该要有适当的经费来半保，明定劳保债务由中央来担最后支付的责任，而且加入至少3年爱定期检讨保险债务的机制。调研的立委拢将有共识。再一次感谢各党的同仁，不分朝野，共同支持。促成劳保条例3读通过，在这跨年让全国的劳工得到一份的礼物，
我们建立每3年全面检讨财务的机制，这代表政府不会逃避问题，而是要用制度化的方式，滚动式的确保劳保财务的稳健与透明。劳保基金的财务负担愈来愈重，国民党立委廖伟雄也提醒讲，将最后支付的责任明文立法，只是予劳工一张上低限度的保单，并无代表劳保财务的危机已经解除。如果政府只会每年拨补预算，却不愿面对劳保结构性的缺口，不愿启动实质的制度改革，那么再多的法律文字，也最终会将国库的负担过重，而沦为徒劳无功的空白支票。虽然政府对民国109年开始就已经咧拨补劳保基金，不过过去干那政策方面的做法也无法律的保障，也一间受法正式甲政府的责任写入去法律内底。不过劳保财务的压力原在，所落来敢会推动更较全面的改革，有关受到各界关注。公视新闻组黄丽晶建工综合报道。这台海这2天是真无平静，来看这中共的伟大军演，原底是讲昨暗6点就要来结束，也毋过目前是还未有正式的官方的消息。咱国防部呢，过一日就测到77架的军机、17架的军舰，也有8架公务船。总统赖清德是表示讲，其实这中共的对台军演毋是单一的事件，已经影响到全球贸易甲和平。战车赛地路详细计划是咱向美国买的 M1 A2T 战车，因应用军军演，第一摆执行特别战备操演，来验证新式装备战略发挥。用军除了保险，也透过影片进行新备战。用军东部政府发布上新影片，原来将台湾地图放伫封面，佮指出演练包含远空暗杀顶模式，想要搅乱台湾民心。国军也这2日公布 F-16B 监控强机歼16，海军监控强舰等画面来反制，而且一日佮查到77架强机、17架强舰、8架公务船交台，显示咱海空联防真做战略。为将官授阶，总统赖清德31主持将官进任典礼，意思是俄罗国军冷静面对，验证平常时训练成果，针对用军对台军演强调，不是单一事件，可影响全球和平。中国对台湾军演并非单一事件，近期从日本周边到南海，再到对台进行侵扰行动，对区域的稳定带来高度不确定风险，也影响全球的航运、贸易与和平。就在用军军演的时阵，沙山阿贝500联手封杀1.25条国防特别条例。不过美国参议院军委会主席韦特回复中央放下无共款的意见，马上通过国防特别预算，无时间应浪费。好，我们也认同，就说台湾有一些军备的项目需要大家来检视。那赖清德总统，你来立法院报告1天不就结束了？海马斯或者是这个仿装甲的这种无人机的系统，等等的这些战术系统，这个是有急迫性的，开始展开跟这些在野党的对话。陈冠廷呼吁那边爱坐来讨论，不管是国防特别条例，也是总预算当中的国防预算，拢有急迫性军购，比如海马斯、反增加无人机等，建议应由国防部长或者是军方来报告沟通，和国军应补强战力。记者综合报道。国民党的前主席马英九，也有前东投董事长张德添、总经理王海清，这3个人呢是互人指控，伫2005年的时阵，涉嫌用俗价甲这中视、中影甲中广甲卖好掉，害国民党是损失超过72亿。1审是判3个人无罪，若检方伫上诉了后，2审是依次原底的判决。另外，蔡正元这2审呢，也是互人判刑3档6个月。马前总统的2审无罪我们呼吁这个检察官不要再浪费司法资源，也不要再增加社会内耗的成本。当然，我们尊重他的权限但是也希望他们要这个正视社会大众的期许。这马前总统办公室是表示讲，真感谢司法向马英九请别，也呼吁各界呢都爱站出来反对民进党迫害政治的对手。针对这案，台湾高检署是建议提起上诉，也毋过照这规定来讲呢，1审、2审拢甲判无罪，除非是有正当理由，若无这上诉是会受到约束的。
另外来关心的是，台北有一个80多岁的老阿嬷呢，准领5月时阵去挖到这新冠肺炎，伊烦恼家己哪准先走，安尼这小儿麻痹的后生恐惊是无人会当甲照顾，所以就决定要甲伊翕死。这法院是照这杀人罪甲判2档6个月，也毋过法官是呼吁总统予伊特赦。昨日审开庭，目前这总统府是还无后手的消息。这个姓刘的负责人坐轮椅无压真低，亲情陪伊离开法院。这个负责人因后生是重度心脏人士，伊甲因后生抬死，一审以杀人罪判2年6个月。专案上诉了后，二审搁一届开庭。这个负责人的律师争取改用加工自杀来论罪。在当时被告不说，我了解的事实有限，我可能就照着卷证的方式来帮他做有力的辩护。但是过程中，可能被告也慢慢有一些释怀，然后对我信任比较多的时候，听他陈述到底这50几年，以及到底当天妈祖生日的时候发生什么事。负责人伫法庭证书规个帮盘，辩护律师主张讲，这个负责人照顾因囝50多年，就算因囝无法度表达，要是会当感受到这个囡仔早就已经无想要活，加上伊家己嘛有血啊，迄当阵搁去挖着新冠肺炎。烦恼家己搁活嘛无偌久，以后无人通照顾因后生，所以决定甲伊翕死。原底伊嘛按算要缀后生做回去。如果他不理解被害人的想法，他怎么有办法把一个不能生活自理的人照顾到50几岁？我们合理的推论，其实被告跟被害人之间是有良好的沟通，虽然被害人没有办法讲话。去年5月，这个悲剧发生在台北市上山，专案引起社会关注，尤其一审的判决文。法官嘛呼吁总统特赦，律师讲有甲总统府致歉，不过总统府也无后续的消息。面对当朝的悲剧，要安怎提供照顾者身心的支持呢？照顾者他的身心负荷是跟着他自己本身的状况变动，不一定是跟被照顾者的状况联动，这就是非常关键。我们一直呼吁，应该是依据主要照顾者的身心状况核定喘息服务的额度。照顾者身心的压力是真大，而且一再发生悲剧。有学者分析，官方哮喘的服务、额度甲频率都有改善的空间，这嘛降低不少民众申请的意愿。这个拢爱精进相关的措施，为照顾者的角度出发，给因上大的支持。记者综合报道。疾管署有来公布，今年到11月底，这梅毒的病例呢是增加超过9000例，而且大多数拢是15岁至24岁的少年仔。即卖为着要来加强防治这性传染病，明年开始24岁以下是有通免费来做梅毒的快筛。就是这个梅毒快筛试剂，只需要半点钟，就会当知影敢有去感染到梅毒。疾管署宣布讲，对明年开始，针对24岁以下少年族群也是学生，提供免钱的梅毒快筛。全台湾拢总有79间病院提供服务。因为疾管署监测发现讲，梅毒的疫情是出现警报，今年加起来到11月底，梅毒的确诊新增加9072例。尤其15到24岁少年族群，最近5年病例数同年增加，亲像今年1月到11月，已经有1722例。把潜在的个案能够找出来，找出来之后好好的治疗，治疗之后就可以阻断传播。其实筛检、治疗，这个都是阻断传播的方式。疾管署表示讲，梅毒是第3类的法定传染病，主要是透过性行为血的传染，也是某仔对滴感染。梅毒伫感染了后会分3期，第1期的症头是包括私密处会出现袂停的溃疡，第2期是脚盘和手盘会出现皮疹，甚至脱到规身躯。少数无治疗的病人会入来到第3期，梅毒症会侵犯心脏和脑神经等所在，有可能造成痴迷、半睡等等，危害到性命。疾管署提示讲，就算是无症头的梅毒，若是长期拢无治疗，可能影响生育，造成未生。性病它容易造成我们内在的性器官的组织的粘连，所以它确实有带来不孕的可能。但在这之前的话，因为一直发炎没有治好，所以可能会有慢性腹痛的情况。最近因为跨年 party 和聚会活动真多，社交活动真接，有可能增加性传染病的风险。疾管署提醒讲，性病会当预防，嘛会当治疗。预防性病上重要的措施，就是性行为爱专程注杀去，只要有无安全的性行为，都有可能来感染性传染病。建议爱定期体检，量早看医生诊断治疗，才会当保护家己嘛，保护伴侣。记者综合报道。
宜兰的东圳公司呢，长期以来拢伫咧完山乡来挖矿石，要来做红毛土的原料。即马又搁拍算要来增加3公顷的面积，这个决定呢是互在地真反对。要毋过业者表示讲，因是依法来申请的，希望有通好好啊沟通。 这座小沙轮啊，就是东圳公司特别申请开发使用的矿区，有计开采灰亚土矿加石石矿，用作红毛土原料，面积大约3公顷外。业者2023年提出申请，也毋过因为矿区涉及大东乡轮鼻9条溪甲长岭，3个原住民部落以原计划而得到主相同意。行政程序经过2年，人口数上侪轮鼻部落30一直限制，中路伫石头甲树顶抹地火，表达坚定守护土地甲家园的意志。 部落烦恼环境甲水源防破坏，坚决反对矿业开发，佮得到部落会议通过。也过附近的长岭部落已经同意当中开发，9条溪部落的决议会影响最后的结果。要让山林有序，我们要维护我们的家园。我们担心的是，当制度本身存在这样的结构性的问题的时候，会让少数决定。 承担过大的社会责任。中华村过去也捌因为永安矿场开发含伫长期抗争，即马搁面临开发压力，所以甲轮比透过跨族群级别向外界表达坚决反对东圳，甲未来会申请的永和县矿业开发案立场。因质疑，即马的自相同意制度，每一个部落人数无同，所达票等待严重扭曲真正民意，爱检讨。矿场下来的水都会经过 沉沙池，强调矿区的沉沙池、欠水池等水保设施比政府标准较悬。东圳公司指出，过去开采矿业了后，用契土保证树啊，即马矿区青玲玲也加做矿务局示范矿区，这是几10年苦心经营的成果。我们的水保都是做 政府做观摩的啊，刚才你看到不？我们整个排水都很好。东圳表示，这般申请的矿业开发一切依法，绝对袂有土粉、野灰，更加袂有破坏环境加水源的问题，也愿意互原住民部落加中华村回归。只希望会当得到良性的沟通机会。公司新闻采访报道。 环境部为着要来解决这空气的问题，除了来设置监测的这个设备以外，也有改善交通。另外，也宣布未来会甲其他的部会来合作，跨部门来改善空气的品质。另外呢，为着这囡仔的健康，未来嘛会针对这室内幼儿园的环境来做监测甲分析。 为着改善 PM2.5含境外空气污染物，这个设备是环境部用来监测甲分析空气的机器。根据环境部的统计，民国114年的空气监测 ，PM2.5的平均浓度已经降低到12.6微克，对民国108年到今已经降低22%。环境部表示，未来嘛会针对市内做空气品质的监测甲分析，但先对幼稚园开始。 现在度我们会全力投入在幼儿园上面的空品改善方面，来保护我们国家最重要的未来的这些栋梁。那同时我们会进行监测跟分析啊，来找出这个可能的污染来源跟样态，做形成教案来协助这个幼儿园做相关的改善。环境部大气司表示，亲像今年的温度偏悬，累积的雨量多，但是落雨天的日子偏少，扩散的条件无好，对空气品质造成影响。 改善臭氧浓度拄着困难，专家表示，目前针对空气污染的相关政策拢已经定甲袂歹。不过，空气品质除了控制工业区的排放、改善交通以外，即马也会受到全球暖化影响，这是政府真大的挑战。在这个气候变迁之下 ，PM2.5可能增加，臭氧可能增加，这2个污染物呢，都会影响到我们的 肺的和呼吸道的这个功能。根据环境部统计显示，今年臭氧8点钟红色警示的日子有88天，改善率7%，无到7%的目标，已经连续2年无达到目标。另外，空气好歹影响健康，环境部也强调，未来会和卫福部、教育部和经济部斗阵合作，下部会来维护校园的空气品质，建立空气污染甲疾病的防治。 记者陈心东、谢桂玲台北报道。最近伫这线顶呢，是有真侪人分享讲，这厝内底4大人定定会传一寡互人三无长的话句，主要就是用这华语字的话音来表达台语，互人看到是雾煞煞。有学者是指出讲，这就是因为台湾呢是对2001年才开始有台语课，所以真侪4大人也毋知影这台语其实是有字通好写的。
有网友伫咧网络打文讲老爸传信息问伊讲锁匙有查无，2天内已经有9万多人起赞，嘛有真侪网友分享这款花枝透蓝台语的情形，亲像乌龟条有没有超生了，就是台语乌龟条敢有超生的意思，桌顶有放乌甜仔，也互时势贴甲雾煞煞，素心汤糖粉的写法，嘛互真侪人看了真爱笑。有台文系学生就分享，处理的时段嘛会定定传台语火车文予伊拢会去甲因教正确的台语字。一开始我会甲因纠正讲，哦，这毋是哦，毋是安尼写哦，伊正确的字是安怎？后来因伫咧甲朋友讲话的时阵，有当时会弄到台语，伊就会先传来问我讲，这里的台语是要安怎写？有台文系教授指出，台湾多数人唔知影台语有字，这和教育有关系。因为台湾是对2001年才开始有台语课，不过因为迄阵敢若国小才有，所以教学的程度和延续性拢无够。过去伫咧2001年90课纲的迄个部分去，其实伊就敢若锁伫咧国校啦，伊可能就是唱歌，较侪就是唱歌。国校敢真正会去教台语拼音，真正教足深的台语汉字，其实较侪嘛是拢是教华台共同书。学者表示，知影讲台语有字的学生是伫咧2018年国家语言发展法3读通过了后，规个国家才动起来，才开始有进步的现象。这边的国家语言发展法通过了后，有一个无共款的所在，就是头有讲的，伊有延伸。因为咱咧学习的过程内底，总是爱有记忆，记忆总是长期的更较好嘛，是毋是？所以伊会当延伸到国中，延伸到高中。有另外一个就是我头讲的，规个社会其实是咧震动的。学者认为，民众需要先建立台语正字的观念，再来发展趣味的话音。若是讲欠缺台语正字的观念，这款火车文，颠倒会互人看甲雾煞煞，真歹理解。记者陈亚林秀凯台北报道。台湾的歌有乡土的声，这原声乐团呢是伫咧逐冬的元旦，拢会来举办新年的音乐会。这回这规模呢是8冬来上介大的，佮会甲这台北爱乐，也佮有高雄市交响乐团来合作，呈现歌戏佮原住民歌曲等等多元的台湾特色。用歌戏常常听到的超轻调来演出古典音乐，原声乐团制作人表示，因逐年的新年音乐会拢会结合真侪台湾文化来表演，嘛指出每年元旦要办的音乐会，也甲台北爱乐合唱团、甲高雄市交响乐团合作，拢总超过150个人参与演出，是8年来规格上悬的。所以我们一步一步的、一场一场的，把这整个台湾的完整的文化架构把它呈现出来。元旦的新年音乐会用台湾的声音做主题，包含歌戏元素、高雄城市发展甲原住民歌曲。头届和原声乐团合作的台北爱乐合唱团讲，真欢喜本土乐团会当斗阵合作来演出台湾的音乐，感觉真有意义。演出整场的台湾作品，我想这是有非常不同的意义，给大家给全国的观众，然后让大家听到一个跟过去完全不一样音乐会的一个形象。原声乐团表示，元旦的下午2点。会伫国家音乐厅演出，因希望用充满台湾声音的古典音乐来传达感情甲力量，陪伴民众行向新的一年，嘛甲世界交陪。记者陈心彤、曾俊佑台北报道。为着要有效来处理这毛潭溪崩山后的这个霸体呢，林保署花莲分署是委托这专业团队派这重型的器具入去，而且呢，伫咧12月2日时阵，总算去到个坝顶，而且准备要甲挖起来。另外，这光复乡的大水灾呢，到当时还阁有5个失踪者，敢会继续来搜救，这也引起社会关注。工程团队的重机具伫咧马太湾溪内底驶，沿路关机落差正大，今年靠怪手伫头前开路，其他机具是伫后面对咧驶。15个发生山壁崩塌，机具拢呆掉咧。人员都安全，但是机具却有损失了几辆啦，大概3辆挖土机跟1辆那个搬运车。一个礼拜的整备之后大概现在有14个人，挖土机有5辆，然后搬运车1辆到2辆22月26号、27号上去，那终于到达坝顶。这阵把握解过，也靠帮助的专业团队无视了溪，爱随时注意周边的安全。过程中常常拄到山壁崩塌，或者是车受困。28天才总算到坝顶，
马上就开始学。那在坝顶已经建立一个安全的作业平台，那我们希望说能够在那边溢流口能够降洼，让那个原本现在还有28到30万吨的水量的堰塞湖能够回归原来的河道。因为光复大队到即马还有5个失踪者无找到，官府表示已经部分家属选择暂停开火，或者是家己请人来处理。另外，真济搜救单位已经归建，现场交由消防局光复分队继续进行。本局持续配合家属，针对日前搜救期间所获的相关基证及车辆附近，会同家属进行现场开挖。搜救区域集中于佛祖街以东至光复溪河堤以西。我们县府也是持续的进驻，那明年也是编列灾害准备金，所有大型机具还是持续进驻，持续的搜救，不放弃任何的希望。官府强调，目前是用在海准备金，用海口契约方式调度怪手顶。那家属有需要特别放弃搜救行动，不过也尊重家属的决定，佮继续关怀。记者综合报道。因为这非洲地震的关系，中央是宣布明年开始呢，禁止家家户户用油喷来饲猪。也那台中市府呢，元旦开始是来补助家家户户1户有5000块的这个油喷机的费用，拢总要补助1万户。预计呢，逐天会当减少这家户油喷2.5吨。社区回收箱放新的喷桶，管理员该注意，敢有人甲无利好大的喷倒入去。中央宣布，明年开始禁止家户的喷饲猪，真侪社区爱家己找业者清运，也拖出不少问题。一个礼拜每个社区的量不一样，有时候像我们这边平均4、5天就满了。万一变成1桶半或1桶多，你另外那一桶是不是也要以600的价钱来给我算？那如果我们满了之后，那该怎么办呢？就是这个状况，所以我们一直觉得整个政府是没有它的配套措施啊。以台中市西区这个社区来讲，原地家用的喷是逐个月收清理费，不过即马用1桶的来算钱，除了数量真歹管控，喷的处理费增加了后，住户的管理费也可能会起。台中市府宣布，1月初1开始会补助每1户5000块，买喷的处理机，不过总价干那1万块，真侪民众认为是看有食无干那个。我们就得要把它丢到一般的垃圾里面去嘛，那你很难去掌控每个住户对于垃圾厨余处理的干净。明年新的政策就要上路，台中市政府到现在因应的方法政策不明。民代表示，台中市逐天的喷大约250栋，其中来自家户的大约180栋，台中市有116万户，喷的处理机的补助是有干那无。环保局强调，已经积极协调，大部分的社区有关业者协助清运。双方可以由原清除业者继续协助厨余收运，共有609个社区，占90%的比例。仅有少数的社区大楼目前仍在沟通协调当中。环保局表示，原地调查有692个社区有处理的问题，目前有609个是有关业者收运。另外25个会由清洁队收运，其他的搁咧瞧。经发局也表示，补助喷的处理机是追加预算，若准提早用完就无啊。未来会看情形，研究敢要增加。公司新闻采访报道。来看这丹麦的国营邮政公司呢，是宣布明年开始袂搁再替人来送批信，正式来结束这项400天的服务。未来这重点会转做是送包裹。也那公司呢，也来翕一支号做是最后一张批的这个影片，向社会来说明新的政策。Kære Danmark, så det her. Vores sidste brev. Bare rolig, det ikke en regning. 丹麦演员艾伦·希林逊温柔的声线，豆豆啊讲出丹麦邮政的历史技术。丹麦国营邮政对31开始有新的改革，袂搁再送实体的批信。对此，邮政公司特别拍一支名为最后一张批的影片，感性向民众说明新的政策。Men sandheden er, at vi danskere ikke sender breve, som vi plejede. Det betyder ikke, at vi er blevet mindre omsorgsfulde eller kærlige over for hinanden. Vi viser det bare på nye måder. 丹麦是所谓法程度相对较深的国家，为千禧年以后，政府就推行所谓邮件系统，实体批信已经减超过90%。目前每一名丹麦人逐个月收到的批信平均无够1张。另一方面，民众对包裹递送的需求煞逐年来增加。国营邮政公司自安尼决定无爱搁送实体批，将经营的重心转向包裹快递服务。
除了移除全国1500个标志性的红色批档，也载起1500名的员工。未来单位民众要是会当透过快递服务寄实体批，一间合作到位物流公司都有提供送批的服务，民众会使将批送到各地的据点，也是加付费用请人来处理提批。数位化渐渐冲击各国的实体邮务，目前希腊、加拿大甲美国未来拢有可能会对单位到台湾停止实体邮件的递送服务。公司新闻张尚芬编译。下晡半的天气，咱甲时间交互 AI 气象主播唐啊。今仔日因为东北季风的关系，北部甲东北部的天气较凉，其他的所在早暗嘛会较凉。中南部的日时、暗时温差较大，基隆北海岸甲大台北山区会落雨，而且会有局部大雨发生的机会。以上就是这则中岛新闻，伫遮大先祝大家新年快乐。明仔载同一个时间，咱再相会。